个声控灯，大半夜这是要在床上蹦迪。The next day， 吃点烟。哇，这快点睡，我不打呼噜了，不打呼噜，你不睡也行，把那个带着。行。是不是还是挺舒服的？挺舒服的。早带上早不就安静？睡觉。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？